征信社挽回感情的业务，当然也包括了破坏他人婚姻吗？这个争议的案例，我们带您看。台北市一名单身的女子，她害人发生了婚外情，结果男方有意分手，女子她找来了征信社，替她找帅哥来接近男友的老婆，来企图破坏婚姻，结果却没有成功。而女子就很不满，她花了快50万，但是却没有结果，因此控告征信社诈欺。觉得台湾的司法真的是非常过分，明知道他们是做错的事情，但是又把钱还给我，真的是非常过分的。不满征信社没有成功挽回变调的婚外恋情，28岁的吴小姐一状告上法院，控诉征信社诈欺，官司一打就是3年多，最后还是败诉。他们的说法是他们要去先了解他老婆吴清亮他老婆的行踪之后，然后再找一个男主角，然后去介入他们婚姻，那等到他们婚姻就是有裂痕的时候我再介入这样子。那其实从头到尾他们一直在拖我时间，那根本就完全没有做到。吴小姐发现男友有意疏远，找上知名征信社。当时一名征信社员工告诉她，可以找帅哥接近男方老婆破坏感情，但是要价45万元，还签下契约。但签约之后，吴小姐只拿到电话监听内容以及生活影片，双方撕破脸，闹上法院。小姐来委托的时候，并没有告知我们被查对象是有婚姻的，有婚姻的。那实际上，因为我们不是上帝。破坏婚姻，违背风俗，契约无法保障任何权益。吴小姐试图靠征信社挽回感情，但男友没找回来，最后结局却是得不偿失。中天新闻林玉峰、郭阿奇台报道。